这次我们来到台中港的消防局，负责清洗总共50台冷气与洗衣机，其中有32台分离式冷气和5台室外机，还有寝室里的磁力式和滚筒式洗衣机，确保每个角落的清洁无死角。我们智乐家的专业团队不仅具备丰富的经验，还拥有先进的清洁技术，让机器恢复最佳运作状态，确保消防员们在忙碌后有更舒适的休息环境。整个过程，我们严格遵循公司制定的标准化作业，不遗漏任何细节。清洗完毕，狗狗们兴奋地跑来送给我们，好像也感觉到任务的成功，为这次画下完美句点。